早上好朋友们，好人一生一生平安。今天送7月25日送你们平安祝福。祝我的朋友夏天快乐，幸福好运从今天开始降临，愿你们平平安安，健健康康，天天行好运。天是热的，心是暖的，对你的祝福是永远的。人是远的，心是近的，对你的思念是不变的。笑是甜的，泪是苦的，有你这朋友是幸运的，愿幸福快乐。朋友，虽然我们不常联系，但我一直牵挂着你，时间冲散了我们的青春和激情，却带不走往日的真情。朋友，不管你在做什么，有多忙碌，都要照顾好自己，如果疲累了，要懂得放慢脚步，注意休息，保养好身体，健康平安才是最大的福气。时光的脚步永远不知疲倦，岁月的时钟永远不会停歇，但是无论何年何月，只要有你的陪伴，我便由衷的感到安心。知音，你是我的好友，你是我的知己，祝愿我的好友幸福快乐，让我们的友谊地久天长。最美好祝福送给我最牵挂的你，最美的花儿送给我最在乎的你，真是太美了。愿你健康快乐，幸福安康，财源滚滚，愿你和你在乎的人一起幸福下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